小孩打鼾正常吗？偶尔感冒、鼻塞时打鼾可能只是暂时现象，但如果孩子几乎每天打鼾、睡觉张口呼吸、翻来翻去流口水，甚至出现呼吸暂停、睡到一半突然喘气，就要特别注意，这可能不是睡得熟，而是睡眠呼吸不顺。小孩长期打鼾最常见的原因包括腺样体肥大、扁桃腺肥大、过敏性鼻炎、鼻塞，也可能和肥胖、颅颜结构有关。长期睡不好，可能影响白天精神、注意力、学习表现，甚至造成情绪暴躁、过动样表现。严重时也可能影响生长与心肺负担。如果孩子每周打鼾超过3天，合并白天嗜睡、注意力不集中、晨起头痛、睡觉呼吸暂停，建议到耳鼻喉科评估。医师会检查鼻腔、扁桃腺与腺样体，必要时安排睡眠检查。治疗方式可能包括控制过敏、改善鼻塞，或针对扁桃腺与腺样大进行治疗。小孩打鼾不一定正常，重点是找出原因，让孩子睡得安全、睡得健康。